次在网络上看到观音师的治疗会有耳鸣来做了这个鼻窦的治疗以后，耳鸣有改善一点。本来我睡觉都会打呼的声音很大声，现在做完这个雷射手术以后，我的打呼声几乎是没有了。然后我的皮肤质也改善了，比较有光泽，差不多是这样。